们有2款产品也用于冬奥会提供了服务，其中 MySub LED 一体机被用在后勤保障的会议资料投屏显示上。赛前也通过远程会议，我们共谈了技术动作解析，井然有序地备战了冬奥赛事。MySub LED 工程屏则用于公众场合去展示整体冬奥会的各类资讯和试赛项目。那么，在刚刚闭幕的冬奥会上，我们主要提供了2大类型的服务与技术支持：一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 8K 频道冬奥开闭幕式直播信号采集的技术服务。此次我司自主研造的首款国产 8K 50帧小型化广播级摄像机，应用于外景机位，参与中央广播电视总台 8K 频道开闭幕式的直播信号采集。此次博冠保罗2代双筒望远镜也被选用于冬奥会开闭幕式，为主席台的嘉宾提供现场的观赛服务。3大赛场里面呢，我们的主要工作是扩声系统的保障。设备上，我们选用的双12的线阵以及单18的超低。它的能量已经足够，应对在户外的颁奖所有的一些节目的需求。冬奥会的热门打卡地，户外钢结构大型艺术雕塑、金线、银线光影艺术装置，采用了亚江光电海王系列电脑灯及炫彩系列投光灯。这2个系列的灯具有高强的光频输出，成像清晰的图案。灯具在零下20度的环境下面及暴雨天气下面仍然正常的运行，保障了冬奥会期间艺术装置的正常亮灯。